假设地球的半径为 r， 则预使物体的重量减少为在地表处重量的四分之一。必须将这个物体移到距离地表多远的上空处呢？今天我们假设在地表的重量是 w， 然后这个物体的质量是小 m， 地球质量是大 m 的话，这个 w 的大小就等于万有引力造成的结果嘛，是不是？地球半径平方分之 gmm。好，那现在我要把它拿到高空处，我假设移到 h 的高空处，我量出来的这个重量要是地表的四分之一，那这个重量当然也是由引力造成的啊，只是说现在变成小 m 跟大 m 之间的距离是地球的半径，还要再加上这个离地的高度，对不对？好，拿到高空，我跟地球距离变远了，那我整体求出来的引力当然就变小，所以重量就会变小，那我要变四分之一嘛。好，那你再把这个 w 给带进来，好，把这个 w 换掉，换成 r 平方分之 gmm， 数学上去计算一下， gmm 可以消掉，再整理一下，我们就可以得到呢，这个 h 的大小会是一个 r， 你要移到距离地表一个 r 的位置，重量才会变成地表的四分之一，所以答案选 C。